Hello， 大家好，我是威尔。大家都知道啊，在菲律宾有时候买东西啊，真的是挺不方便的。随着网购的趋势呢，像国内啊，某宝、某东啊，还有某多啊，真的是越来越受到人们的青睐。然后呢，在菲律宾也是不例外。但是如果从国内网购的话，又要再寄来菲律宾，然后自己呢又要再多付一笔国际运费的钱，那运费价格也是不菲的。而且经常也都会有运费啊比你买的货物啊价格还要贵的尴尬情况发生。菲律宾最早那时候比较流行的是 Lazada， 但是之后呢，虾皮也出来了。菲律宾现在目前呢、应该说比较流行的就是这两个平台了。Lazada 现在呢也都是一度被虾皮赶超的趋势啊，就连我老婆他们呢、也都是比较喜欢虾皮多过 Lazada 一些。虾皮啊，它就像国内的某宝一样，它的总部啊在新加坡，然后目前主要是在一些亚洲还有东南亚的国家会比较流行。模式什么的啊，也都跟某宝很像，就连里面的一些店铺啊还有货物啊，也都是大部分都是从国内发货过来的。但是目前啊，他们的货物啊还不像国内有办法做到那么齐全，有很多货物啊可以选择的种类还是比较少的，就连一些货物啊它的详情页啊也都是几乎都是没有的。还有就是他们的客服部分啊，很多啊他们都是不会像我们国内某宝那样子的客服回复的那么及时，这样子比较像是都是一些托管的店铺吧。但是啊，我觉得以后啊肯定也会变得像某宝那样子，越来越齐全，越来越完善。其实是这样子啊，在菲律宾有很多东西，如果你网购的话，肯定会比去门店买还要更方便更便宜的。国内现在啊，其实也有很多人在做跨境电商这一部分，很多都是一件代发的。这部分呢、我觉得如果是有电商经验的小伙伴可以尝试一下，我觉得还是挺有机会的，毕竟现在菲律宾市场还不算成熟。今天简单的教大家一下如何使用虾皮跟 Lazada， 如果在菲律宾啊不好买到的东西啊，不妨尝试一下在虾皮或是 Lazada 上面网购，说不定能解决你的问题。首先我们打开这个菲律宾的虾皮网站，菲律宾的虾皮网站就是虾皮.ph， 就是菲律宾的虾皮网站。然后进入主页之后，我们看到右上角这边有一个可以选择简体中文的，然后可以选择简体中文。如果没有账号的话，接下来我们选择右上角这边有一个注册账号，然后可以填写手机号码，就是菲律宾当地的手机号码注册。然后他这边还提供 Facebook 跟那个 Google 的账号可以选择，让你如果已经有 Google 跟 Facebook 账号可以直接登录。第一步验证手机号码，你如果输入菲律宾当地的手机号码的时候，它会有好几种验证方式让你选择。然后一般选择的就是用短信验证，如果选完短信验证之后，它会发给你一个短信验证码，然后根据它的要求输入短信验证码就可以了。最后一步这边就是输入你自己要的密码啦，很简单的。账号注册好之后，我们一样是点击右上角这边，然后点击我的账户。点击账户之后，来到这边 profile 这边，就是要完善一些你自己的基本资料这边。然后姓名的话，不一定要填写你真正的姓名。然后电子邮件啊，也是一样要添加的。剩下的这边就是该填的都可以填一填，选一选这样子。然后下面这边出生日期也是不一定要填写你自己真正的出生日期，随便就是完善一下这样子。但是电子邮件最好是填你自己的。完善好自己的基本资料之后，我们点击左边这边有一个 address， 就是地址的意思。然后点击右上角这边有一个新增地址。点击完新增地址之后，它会跳出来一个，也是让你完善一些基本信息。这边全名一样是不用填写你真实的名字也是可以的。然后右边这边电话号码就是要填写你真实的在菲律宾的电话号码，方便他到时候如果送货过来的话，就是可以联系你们的号码这样子。在下面这边就是有让你选择你具体的区域啊，具体的位置啊，就是看你住在哪一边这样子，这个是很重要的，所以一定要填对。点击进去之后，它会让你选择地区，就是大区，看你是在马尼拉还是在 North Luzon 啊、比萨亚之类的。那如果一般正常，我们都是一般都是在马尼拉嘛，所以就填写 Metro Manila 这样子。后面州省也是一样，它 Metro Manila 只有一个州省，只有一个 Metro Manila。然后城市的话，看你住在哪里，我看是 Mindondo， 就是靠近那个中国城那边的，或是其他一些地区，马卡蒂啊，或是马拉德啊、曼达卢用之类的啊。那例如说，如果是在马卡蒂的话，就是可以选择马卡蒂。巴朗盖就是看你具体是在哪个巴朗盖，也是可以自己选的。如果不清楚的话，可以去问一下当地人，看你们所在的位置是在哪一个巴朗盖，他们一般都是知道的。
那我们随便选一个。下面这边呢、啊，就是邮政编码。邮政编码，如果你们实在是不知道的话，很简单的方法就是可以直接去谷歌搜索。例如啊，在马卡迪啊，可以直接去 Google 上面搜索马卡迪的 zip code， 它就会显示跳出来说马卡迪的 zip code 具体是多少。像我刚刚选的是马卡迪 Bel Air 这个区域的嘛，所以我直接在 Google 上面搜索马卡迪 Bel Air zip code。它就会显示出来 Bel Air 马卡迪的 zip code 就是邮政编码具体是多少，所以是1209。再接下来这边就是要填写你们具体的街道名啊，然后看你是住在哪一栋建筑啊，然后关于具体的你的门牌号啊之类的，就是把你具体的住在那一栋楼的具体的详细信息填写上去就可以了。然后填写完之后直接点击新增位置就可以了。然后接下来就是一样是左边这边有一个银行跟卡片，这边它有让你选择，点进来之后就是如果你是有信用卡或银行卡或是银行账号的话，你可以自己添加上去，但是如果你是没有添加的话也是可以的，因为虾皮他们这边大部分也都是会有就是货到付款的选项，所以即使这边没有填也是没关系的，但是如果你们要提前在线上支付的话也是可以的。信息都完善之后啊，接下来我们一样回到主页，接下来就可以开始点看你们是要购买什么。虾皮它其实有少部分货物它是支援中文搜索的，但是如果你是使用中文搜索出来的那个品类它会比较少。我先示范一次给你们看，假设说我今天现在要买一下狗粮，我直接打中文的狗粮，狗粮出来它只有1、2、3、4、5五个种类可以选、哦、其实也是有的，它有部分商店是可以搜索得到的，但是最好是用英文啊，因为毕竟大部分他们这边大部分使用都是英文嘛，他们的客源啊基本上都是外国人嘛，所以他们用英文搜索会比较多。那如果是你们不懂的英文的话，你们可以把这个中文然后一样用中文复制出来，然后看要去谷歌还是哪一个翻译里面翻译一下，翻译成英文，然后再到虾皮上面搜索就可以了。那狗粮我们翻译成英文出来就是 dog food 嘛，我们直接换成 dog food。你看它会出来的就会比较多，种类就会比刚才多很多，那你们就可以自己挑啦。那因为虾皮它翻译成简体中文之后，它只有一些这些导航啊之类的是中文的，然后它的这些货物啊也是一样都是英文的，那也是不用怕，因为我之前也有教过你们嘛，如果是实在英文不太好的话也可以使用谷歌浏览器，然后一样是右键点击翻译成中文，一键翻译成中文，很方便，它都已经出来了。一些比较重要的信息它都已经写在这边了、哦、比如说这个它是幼犬狗粮、哦、小型的，比如说这个要点进去，然后它的具体的这一些说明也都是中文的，基本上都是可以看得懂的、啊、如果你们理解能力没问题的话，包括它的商品描述啊也都是中文的，很方便、哦、还有一些他们一些买完之后的评价啊，给5颗星啊之类的。那假设今天我要买这个狗粮的话，它的功能其实跟我们国内的某宝是一模一样的。如果你是买多样的话，就是看你要先加入购物车，还是如果只买单样的话，直接点击直接购买就可以了。点击直接购买，它也是一样跟某宝是差不多的，几乎可以说是一模一样的哦。去买单就是直接去付款啊，它显示的是价格，价格是批索，单位是批索嘛，因为你这是菲律宾的虾皮。那直接点击去买单，它就会跳出来就是要让你付款的，然后这上面它有一个运费，然后它这上面也是优惠券跟某宝也是差不多的，这边可以让你选择优惠券，有些店铺它有优惠券嘛，所以你们可以点进去看看、哦、这边点进去它会有一些比如说折扣，最低消费如果达到299批索的话，它会有30批的打折可以领取，然后拉到最下面这边啊，有一些付款方式啊，你们可以选。一般我们都是直接选货到付款嘛，所以我们直接选择货到付款，然后选择下订单就可以了。然后选完之后啊，就是等待它发货即可，因为它是货到付款的嘛。那我刚刚因为没有真的要买这个，所以我赶紧把它取消了，订单赶紧把它取消了。那以上就是关于虾皮啊的一些操作啊，其实也是挺简单的，跟国内的一些平台啊基本都是大同小异的。接下来我们来介绍一下 Lazada 的，就是一样是去到 Lazada 的主页， Lazada 主页就是菲律宾的，它是 lazada.com.ph， 然后因为他们这个网站它是没有中文让你选择，主要他们也是一些东南亚的国家，你看像下面这边就是一些国家让你选，但是没有中文的，就是一些越南啊那些，但是没关系啊，因为我们有强大的谷歌，一样是一键翻译成中文、哦、然后我们如
果要注册的话，一样是点击右上角这边的报名，报名就是注册的意思，它翻译的不太准确。然后在下一个页面这边就是让你填写一些跟刚才虾皮是大同小异的，就是一些基本资料啊，我们一样是填写基本资料。填写完之后一样点击报名，就是注册的意思。注册完之后我们接下来来到这个界面，然后个人简介我们刚刚其实就已经填写完成了，然后一样是填写地址簿，这边就是一个全名啊，全名刚刚有讲过，然后你的手机号码刚刚也是有说过的。比较重要的就是这边这个房屋跟单元就是跟刚才虾皮一样意思，就是具体你住在那一个地区的哪一栋楼哪一个街道。然后下面这边一样是跟刚才虾皮那边选的意思一样哦，这边会让你选择你是具体在哪个省的，比如说是在 Quezon 还是在马尼拉、密多罗马尼拉之类的。然后城市啊，选完之后它才会有让你选城市。全部填写完之后，我们一样来到 Lazada 的主页，然后一样是看我们要买什么。但是 Lazada 它一样是跟虾皮一样，它是很多大部分它是都是不支持中文搜索的，所以我们最好还是先给它翻译成英文再去搜索。那一样我们现在先试着，如果要买一下狗粮的话，我们要怎么搜？一样是输入 dog food。输入完之后，一样是会看到很多、啊、很多狗粮种类，然后我们一样是可以右键一键翻译成中文，它就会有显示出来具体是什么意思这样子。假设我们现在是要买这个，我们假设要点进去，哦，它里面也是有相关的信息啊，跟一些详情啊，哦，产品详情它都会有。操作也是跟虾皮大概是差不多的，挺简单的。然后这边也是一样的。界面都是大同小异啊，我们现在点击立刻购买看看。它这边就是也会让你选择付款方式啊，然后还是看你是信用卡之类的或是银行卡、啊、都可以。那我们现在先试着选择货到付款。它左边这边下面会显示大概它的货物会什么时候会到你那边，然后一样点击现在下单就完成啦、啊。这样就是下单完成啦、啊。然后因为是货到付款，所以它会货物到达你那边交给你的时候才会跟你收钱、哦、那我们现在先赶紧把它取消，因为我们没有真的要买，订单取消啦。好了，以上就是我们本期的视频，如果喜欢我们记得关注我哦，下期再见咯，拜。